大家好，欢迎光临毛儿手作。今天我们来学习这款短袖衫的编织方法。这件短袖衫花型经典大方，教程中所用到的线材为马尔加的竹尾棉，所需用到的编织工具有 3.0 毫米、3.25 毫米环形针、短直针各一副，记号扣若干，缝合针一支。视频中我所使用的是别的品牌的棒针，材料包中所配的棒针为普通的棒针。在我们正式编织之前，我们需要编织一个10×10平方厘米的小样来测量密度，因为每个人的手径不同，编织密度也不相同。如果编织密度和图解中的密度一致，可直接照搬教程；如果不一致，大家可以自己调节针号或手径来达到图解中的密度，或者自行计算针数，通过改变针数和行数的方法达到自己所需要的尺寸。本教程的具体密度及尺寸请参考电子图解。接下来我们来学习一下图解，了解一下这件衣服的基本结构和所需要用到的一些基本针法。好，我们来看一下图解。那么这件衣服呢，是从下向上分别编织衣服的两个衣身片，然后再分别编织两个袖子部分。在编织完成了衣片之后呢，我们把袖子部分进行缝合，最后挑织衣服的领子。就我们在编织这件衣服的过程当中所需要用到的一些基本针法有这样一个椭圆形的黑点是平收针，方框中一个横线是上针，一个空白的方框是下针，方框中一个圆圈是空加针，方框中这样一个 V 字形是滑针，方框中这样一个小鱼儿的形状是扭下针，方框中一个人字形的符号是左上两针并一针，方框中一个入字形的符号是右上两针并一针，方框中一个人字形的符号并且中间还有一小竖的话，这是左上三针并一针，方框中一个入字形的符号中间还有一小竖的话是右上三针并一针，方框中一竖向右一个小支叉，并且是一个下面还有一个横线，这是上针的右加针，方框中一竖向左一个支叉，这是左加针，方框中一竖一个右向右的支叉，这是下针的右加针，上下两个方框一个 V， 左右两侧都有这样一个圆圈，这是引反的符号。好，这是我们在编织过程当中所需要用到的一些基本针法，我们会在后面的编织过程当中呢跟大家逐一去演示。好，接下来我们开始进行编织吧。好，我们这里拿起线材，留大概在两米左右的线头之后呢，把它对折，拿起 3.0 毫米的环形针，把它套到左棒针上之后，把远离我们的一根线材拿上来进行交叉，右手拇指和食指把这两根线撑开之后把它反过来，然后左棒针从下向上挑起被压在下面的这根线材的同时，把这两根线从棒针的上方绕过来之后，我们靠近我们身体的这根线就被压在了下方，然后我们继续用左棒针从下向上挑起被压在下面的这根线材，然后右手把这两根线材顺时针的方向绕过棒针的上方，这样我们又把它进行了方向的交换。那么这时候远离我们身体的这根线被压在了下方，然后左棒针从下向上挑起被压在下面的这根线，同时右手把这两根线以逆时针的方向从棒针上绕过来，这样把靠近我们的这根线材压在了下方，然后棒针从下向上挑起被压在下面的这根线材，右手以顺时针方向把这两根线材绕过棒针的上方，这样我们又进行了一个方向的转化。好，然后把棒针从下向上挑起被压在下面的这根线材，然后右手把这两根线材以逆时针的方向绕过这根棒针，把它回到下方，这样我们又把线材进行了方向的转化。好，从下向上挑起被压在下面的线材，右手顺时针方向从棒针的上方绕过来之后，棒针再从下向上挑起被压在下面的这根线材，
右手再把这两根线以逆时针的方向从上方绕过来，那么我们接下来就按照这样的方法进行单络纹边的起针140针。好，现在我们在棒针上呢起针140针，然后第一针我们织下针，我们以握笔的姿势拿起右棒针，从左向右挑起靠近我们的这个线圈，入针绕线，挑起线圈，退掉左棒针上的线圈，我们并且把这个线圈呢收紧。收紧之后，接下来我们注意，第一针我们看到这个线圈在整个线结的上方比较长，这是一个下针的针目。我们这里第一行的话是从中间入针，挑起后半个线圈，绕线，挑起线圈，退掉左棒针上的线圈，这是一个下针，然后把线绕上来。我们看到这个线圈比较短，在整个承载整个线结的下方，这是一个上针的针目。我们从右向左入针，挑起这个，把这一针挑到右棒针上，再把线压下去，这是一个没有织的上针。然后这个浮在上方比较长的线结，这是一个下针的针目。从中间入针，挑起后半个线圈，绕线，挑起线圈，退掉左棒针上的线圈，这是一个下针，然后把线绕上来，从这接下来这个线圈比较短，在整个线结的下方，这是一个上针的针目，从右向左入针，挑起线圈，把它挑到右棒针上之后，把线向下压紧，这是一个没有织的上针。接下来我们这第一行就按照下针织上针不织的规律，把这一行织完，一直织到边针的位置。好，第一行我们一直织到了左侧的最后一针边针，我们仍然是织一个下针。好，这样我们就把第一行编织完成了。翻转织物，第二行，第二行的话，首先边针我们仍然是织的一个下针，然后同样的这个线圈比较长，这是一个下针的针目，我们织下针，注意这里的下针从左向右入针，挑起靠近我们的线圈，织一个下针，然后再把线绕上来，这样一个横线的位置是上针的针目，我们同样的是上针不织，从右向左把它挑到右棒针上之后，把线压下去，然后在下针的针目从左向右入针，挑起靠近我们的线圈，绕线，挑起线圈，退掉左棒针线圈，这是一个下针，上针挑过来不织，下针的话从左向右入针，挑起靠近我们的这个线圈，入针织一个下针。好，第二行我们仍然是上针不织，下针织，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边针的位置。第二行我们织到了织物的最左侧边针，织一个下针。翻转织物，第三行，那么这里我们多余的线头呢可以把它卷起来用于侧身边的缝合。好，第三行，从第三行开始我们要进行扭针单络纹边的编织。那么这里第三行第一针编针，我们在不管在织物的正面还是反面，两个编针都是织的下针。下针之后，那么这里注意我们这个比较长的 V 字形的针目呢是下针的针目，那么这里我们注意下针的话，我们要织一个扭下针，也就是右棒针从中间位置入针，挑起后半个线圈，织一个下针，这是一个扭下针，然后把线绕上来，横线的位置是上针，从右向左入针，然后绕线向外挑起线圈，退掉左棒针上的线圈，这是一个上针，把线压下去。那么接下来是一个 V 长的 V 字形，是一个下针的针目。右棒针从中间入针，挑起后半个线圈，绕线挑起线圈，退掉左棒针上的线圈，这是一个扭下针，把线绕上来，横线的位置上针，从右向左入针，绕线向外顶起线圈，退掉左棒针上的线圈，这是一个上针，把线压下去。 V 字形向的下针针目从中间位置入针，挑起后半个线圈，织一个下针，这是一个扭下针，把线绕上来，从右向左入针，绕线顶起线圈，退掉左棒针上的线圈，这是一个上针。好，接下来我们就按照一个扭下针一个上针的规律完成第三行的编织。第三行我们一直织到了织物的最左侧边针，我们就织一个下针。好，这是第三行。翻转织物，第四行，首先边针织一个下针，然后这个 V 字形
下针的针目，我们正常的织下针，也就是从左向右入针挑起靠近我们的这根线，这根线织一个下针，然后把线绕上来，注意这个上针的位置，我们要织一个扭上针，右棒针从左向右挑起后上针的后半个线圈，这样，然后织一个扭上针，把线压下去，这个下针的针目我们从左向右入针挑起靠近我们的这根线，织一个下针，然后再把线绕上来，横线上针的位置，这里织扭上针，右棒针从左向右挑起后半根线圈，织一个扭上针，把线压下去，下针的位置织下针，然后把线绕上来，右棒针从左向右挑起这个上针的后半个线圈，织一个扭上针，把线压下去，下针的位置织下针，上针的位置织扭上针。第四行我们就按照下一个下针一个扭上针的规律来进行编织。第四行我们一直织到了织物的最左侧，编针织一个下针。好，这样我们扭针单螺纹边的四行就编织完成了。接下来从第五行开始一直到第26行，我们就不断的重复第三行第四行的编织方法去进行编织。当完成了底边单扭针单螺纹边的26行6厘米的编织之后，我们再来跟大家演示衣身部分的花型。好，现在我们衣服底边的140针的扭针单螺纹边已经编织完成了26行，达到了6厘米长之后，那么接下来我们开始重新计算行数，编织衣身部分的花型。那么我们这里直接的拿起 3.25 毫米的环形针来进行编织。那么我们这里衣身部分的花型呢是10针6行为一组花型，那么140针14组花型，我们同时还要加上3针作为编针。好，那么我们拿起 3.25 毫米的环形针直接来进行花型的编织。首先第一针织下针，然后这里我们要把线绕上来，在这个左棒针下的第一针的这个针目里，我们挑起它的半个线圈挂到左棒针上，然后织一个上针，这针再织一个上针，这样我们就加了一针，把线压下来。那么这是编针加上两针的上针，然后呢是一个右上三针并一针，第一针以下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我们把左棒针上的第一针第二针同时以下针的方式挑起靠近我们的这两个线圈，织一个下针，然后再把刚才没有织的这一针拨过来，这就是一个右上三针并一针，然后有两个空加针，这样绕一圈是一针，我们绕两圈，这就是两个空加针，在右棒针上形成了两个线圈，因为我们这里是收掉了三针并一针的话是减掉两针，我们要把这两针加上去，然后织一个下针，接下来再两个空加针，一针两针，绕两针之后，那么接下来我们这里织一个左上三针并一针，右棒针同时挑起左棒针上的这三针，以下针的方式同时挑起这三个靠近我们的线圈，绕线织一个下针。好，这样我们十针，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针一个花型就编织完成了。我们这里可以加上一个记号扣，这是一组花型，然后把线绕上来三个上针，一二三，把线压下去，一个右上三针并一针，第一针以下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把左棒针上的第一针第二针同时以下针的方式挑起这两针的靠近我们的这个线圈，织一个下针，再把刚才没有织的这一针拨过来，这是一个右上三针并一针，然后两个空加针，我们绕两在右棒针上绕两圈，这就是两个空加针，织一个下针，然后再绕两个空加针绕两圈，然后织一个左上三针并一针，我们右棒针同时挑起左棒针上的一二三三针的靠近我们的这个线圈，绕线织一个下针。好，这是
第二组花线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针，我们仍然挂上一个记号扣，然后我们根据这样的花型规律，三针上针，一个右上三针并一针，两个空加针，一个下针，两个空加针，一个左上三针并一针，根据这样的花型规律完成到第十三组花型的时候，那么在第十四组花型我们再来进行加针的演示。好，花型的第一行我们完成了十三组的花型之后呢，还剩下十一针，那么这里我们要注意要进行加针。好，然后在织完了第十三组花型之后，我们把线绕上来织一个上针，然后棒针下的第一个上针针目这根横线我们把它挑起来，从前向后的挂到左棒针上之后织一个上针，这样我们进行了一个上针的又加针一针，然后这一针仍然织上针，这样我们就加了一针，然后把线压下来一个右上三针并一针，两个空加针，一个下针，再两个空加针，一个左上三针并一针，然后把线绕上来一个又加针，挑起左棒针下的第一个上针针目，把它挂到左棒针上织一个上针，再一个上针，边针一个下针。好，这样我们就在这个第一行加了三针，由原来的140针变为了143针，在这个一声部分呢安排了14组的花型。这样当我们完成了第一行的编织之后呢，我们把 3.0 毫米的环形针呢也就替换下来了。好，翻转织物花型的第二行，编针织一个下针，两个下针，三个下针，然后把线绕上来一个上针，一个上针之后，这里注意我们是连续的两个空加针，第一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这是一个滑针，然后我们再在下一个空加针的位置入针，从右向左入针织一个上针。好，然后在上针的位置织一个上针，又到了两个空加针的位置，第一针织上针，退掉一个线圈，然后这里我们注意右棒针从前向后把这一针挑过来，继续的织后面的一个上针。好，这样就出现了两个滑针，然后把线压下去，在这个下针的位置 V 字形下针的位置织三个下针，一二三。好，这样我们一组花型加上三个编针就完成了，然后划过记号扣。第二组花型把线绕上来织一个上针，然后两个空加针的位置第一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我们再入针织，在第二个空加针的位置织一个上针，然后在上针的针目再织一个上针，又到了两个空加针的位置，第一针织一个上针，把退掉一个线圈之后，我们把右棒针拿到这根线的前面，以挑上针的方式把它挑到右棒针上，这是，然后再继续织后面的一个上针，这是一个滑针。好，然后把线压下去，三个下针，一、二、三。好，这是花型的第二行，我们根据这样的编织规律去完成第二行花型的编织。花型的第二行我们编织完成了，翻转织物花型的第三行，编针织一个下针，然后横线上针的位置织上针，两个上针，一二，把线压下去，在下针的位置织下针。那么这里我们注意，这个是我们刚才的滑针的位置，我们从中间入针，挑起后半个线圈，织一个下针，然后再织一个下针。这里总共有了三个下针，第四个下针，第五个下针，第六个下针，第七个下针。好，这样我们就把一组花型编织完成了，划过记号扣。第二组花型把线绕上来，三个上针，一二
三，把线压下去，一个下针。那么在这个滑针的位置，我们注意从这一针，我们从中间位置入针，挑起后半个线圈，织一个下针，第二个下针，第三个下针，第四个下针，第五个下针，第六个下针，第七个下针。好，这样我们就把第二组花型编织完成了。接下来我们根据这样的花型规律，自己把剩下来的十二组花型编织完成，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编针织下针。花型的第三行，我们一直织到了织物的最左侧，编针织下针。好，翻转织物第四行，那么第四行的话，我们编针织下针，然后这一行我们在下 V 这样 V 字形下针的位置织下针，横线上针的位置织上针。那么我们第四行就根据下针的位置织下针，上针的位置织上针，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编针织下针。花型的第四行，我们已经织到了织物的最左侧，编针织下针，翻转织物。花型的第五行和第六行是比较简单的，我们根据花型规律，在下针的位置织下针，上针的位置织上针，左右两个编针，不管是在织物的正面还是反面，都是织的下针。当我们完成到了第六行之后呢，我们就把这十针六行的花型呢就编织完成了。接下来从第七行开始一直到第九十行，我们就把这143针不断的去重复第一行到第六行的编织规律去进行编织。当完成了90行之后，我们再来跟大家去演示腋下的减针。好，现在我们在编织完成了衣服底边的扭针单螺纹花样之后，换用 3.25 毫米的环形针重新计算行数来进行衣身部分的编织。那么衣身部分的花型我们采用的是十针六行为一组的花型，现在我们已经完成了90行，也就是15组花型的编织之后，接下来我们开始进行袖拢位置的减针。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图解。衣服的后片，我们在完成了腋下的90行之后，重新计算行数来进行袖拢部分的减针。那么袖拢部分的话，第一行我们首先要单侧要平收4针之后，接下来按照每两行减3针减两次，每两行减2针减两次，每两行减1针减3次，每4行减1针减3次的规律呢来进行袖拢位置的减针。单侧总共要减掉20针，左右两侧总共减掉40针。当减针完成之后，我们的衣身部分剩103针，我们再把它不加不减的编织完成到第75行之后，我们再来进行肩部的引返。首先我们来跟大家演示腋下的减针。织完了90行之后，重新计算行数第一行。那么这里我们注意，在袖拢部分进行减针的同时，衣身部分的花型规律是不变的，那么我们这里就不再进行花型的演示，只是在左右两侧对袖拢部分的减针进行演示。好，重新计算行数之后的第一行，首先编针织一个下针，然后我们这里要平收掉4针，再织一个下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这是平收了1针，然后再织一个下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平收了2针，再织1针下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平收3针，再织1针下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这样我们就平收掉了4针。我们可以在这个平收针第一针的位置呢挂上一个记号扣，做一个标记。右侧腋下平收掉4针之后，那么接下来呢，我们这里第一组花型呢我们就不再编织花型，织下针。那么在这个平收针之后呢，我们又织了5个下针之后，我们就根据花型规律呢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好，我们在袖拢位置的第一行织到织物的最左侧，剩最后一组花型的时候，那么为了左侧减针的需要，这最左侧的一组花型就不再进行编织了。这里我们织7个下针，1、2、3、4、5、6、7，然后是2个上针，编针织1个下针，这样我们就完成了第一行的编织。那么注意左侧袖拢位置的减针，我们是在反面行进行的。翻转织物第二行，首先编针织1个下针，然后再织1个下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
同样的，我们在第一针的位置挂上一个记号扣，好，这样平射掉了一针，然后再织一个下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平收两针，然后把线绕上来，上针的位置织上针，再织一个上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平收掉了三针，再织一个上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这样我们就平收掉了四针，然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第二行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第二行我们织到了织物的最左侧，最后一阵边针，我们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翻转织物。第三行的话，我们这里要减针，减掉三针，用以上针的方式把第一针、第二针挑下来不织，然后第一针拨过第二针，这样收掉了一针，然后再织一个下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减掉两针，再把第一针再织一个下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这样我们就减掉了三针。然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剩最后一针边针。第三行，我们一直织到了织物的最左侧边针，我们以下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翻转织物。第四行，以上针的方式把第一针、第二针挑下来不织，然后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减掉一针，再织一个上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减掉两针，再织一个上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这样我们就减掉了三针。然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在上针的位置织上针，下针的位置织下针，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剩最后一针边针。第四行，我们织到了织物的最左侧，最后一针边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翻转织物。接下来第五行、第六行，我们就重复第三行、第四行的编织方法，在衣服的左右两侧各减三针。好，第七行，我们首先以上针的方式把第一针、第二针挑下来不织，然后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减掉一针，再织一个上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这样我们就减掉了两针。好，减掉两针之后，我们织四个下针，一。三、四，四个下针之后，两个空加针，一个左上三针，并一针，然后三，根据花型规律，三个上针，一个右上三针，并一针，两个空加针，一个下针，两个空加针。一个左上三针，并一针，我们根据花型规律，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好，第七行，当我们织到织物的最左侧，我们织最左侧的一组花型的时候呢，首先我们织一个右上三针，并一针，然后两个空加针，一个下针。那么织完半组花型之后呢，我们这里花型就不再进行编织了，织三个下针。两个上针，最后一针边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翻转织物。第八行，以上针的方式把第一针、第二针挑下来不织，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减掉一针，再织一个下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减掉两针，然后把线绕上来。我们根据花型规律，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那么接下来第九行、第十行，我们就重复第七行、第八行的减针规律，在织片的左右两侧各减掉两针，那么中间的花型规律不变。第十一行，首先以上针的方式把第一针、第二针挑下来不织，然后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减掉一针，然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去进行编织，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那么第十二行，首先以上针的方式把第一针、第二针挑下来不织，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减掉一针，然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好，当我们完成了第十二行之后，接下来从第十三行开始一直到第十六行，我们重复第十一行、第十二行的减针方法，再进行两次的减针，左右两侧每一次各减一针。好。第十六行，我们织到了织物的最左侧边针，织一个上针，然后翻转织物。
好，第十七行我们第一针以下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去进行编织。第十七行我们一直织到了织物的最左侧边针，织一个下针，然后翻转织物。第十八行第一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根据花型规律上针的位置织上针，下针的位置织下针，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第十八行我们一直织到了织物的最左侧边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翻转织物。第十九行，那么十九行的话，首先第一针第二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把第一针拨过第二针，我们剪掉了一针，然后根据花型规律把第十九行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第十九行我们织到了织物的最左侧边针，以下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翻转织物。第二十行，首先以上针的方式把第一针第二针挑下来不织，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剪掉一针，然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第二十行一直织到了织物的最左侧边针，我们这里织一个上针，好，翻转织物。那么接下来从第二十一行到第二十八行，我们就重复第十七行、第二十行的编织规律，完成最后两组减针。那么每一次左右两侧各减一针。好，现在我们已经完成了第二十八行，那么这样我们通过左右两侧各二十针的减针，那么总共我们左右两侧呢一共减掉了四十针，这时候整个的环形针上呢剩103针，十组花形。那么接下来从第二十九行开始一直到第七十五行，我们就根据花形规律不加不减的进行这103针的编织。当完成了七十五行之后，从第七十六行开始，我们来跟大家去演示衣服后领位置的减针。好，接下来方法比较简单，根据花型规律完成第二十九行到第七十五行的编织吧。好，现在我们绣拢部分从平收针开始，重新计算行数的第一行，一直完成到了第七十五行。那么这时候我们在衣服的左右两侧挂上了两个紫色的记号扣，那么两个紫色记号扣两侧是肩部的各25针，然后两个粉色记号扣中间45针是衣服的后领位置，用来平收针。然后这粉色记号扣到紫色记号扣中间的4针，那么我们是后领位置的减针，我们分别挂上了记号扣。那么翻转织物，第76行，从第76行开始我们要进行肩部的引返，那么第一针以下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下针的位置织下针，上针的位置织上针，一直织到织物的左侧，我们留5针不织。好，第76行我们织到织物的左侧，那么在左棒针上呢留5针，1、2、3、4、5，留5针不织。那么我们肩部的引返呢是每两行引返5针，总共引返4次的规律呢来进行肩部的引返。好，留了5针之后我们翻转织物，这是第一次的留针。翻转织物之后把右棒针拿到线的下方，以挑上针的方式把第一针挑下来不织，然后向下拉紧线材，在右棒针上形成两个线圈之后，我们继续织下针，下针的位置织下针，上针的位置织上针，根据这样的规律一直织到织物的左侧，左棒针上留5针不织。织棉行我们织到了左棒针上剩5针的时候呢不织了，然后翻转织物。翻转织物之后，我们右棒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第一针不织，然后把线圈向下收紧，在右棒针上形成两个线圈之后把线绕上来，继续织上针。那么这一行我们仍然是上针的位置织上针，下针的位置织下针，一直织到左棒针上，从引返针位置开始，包括引返针在内再多留5针不织，整个左棒针上剩10针不织。好，当我们织到织物的左侧，从引返针位置开始，那么这个两个线圈的是引返针的位置，我们从引返针位置开始，包括引返针在内又多留了5针不织，整个的左棒针上呢是10针不织。然后翻转织物，翻转织物之后我们这是肩部的第二次留针，然后第一针把右棒针拿到线的下方，第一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收紧线材，
在右棒针上形成两个线圈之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继续向左进行编织，直到第二个记号扣为止。好，这里我们知道了第二个记号扣，从第二个记号扣到第三个记号扣，那么这两个记号扣中间呢是后领位置的45针，那么这里我们取下记号扣之后，这45针参照腋下平收针 的方法，把这45针平收掉，一个下针，两个下针，然后第一针拨过第二针，这样我们把后领位置的45针全都平收完成，也就是我们这里平收到第三个记号扣为止。后领位置平收针收到第三个记号扣的时候呢，我们已经平收掉了44针，拿下记号扣，再织一个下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这样我们就把后领位置的45针全都平收完成了。然后我们继续向左进行编织，一直织到织物的左侧，从引返针位置开始，再多留5针不织，整个的左棒针上有10针不织。好，现在当我们知道织物的左侧，那么从引返针位置开始，两个线圈的位置多留了5针不织，整个的左棒针上呢有10针不织。那么这时候我们通过后领位置的平收针之后呢，线头在织物的左侧，我们在整个的衣服的后片部分呢就分为了左右两侧，线头在左侧，我们先来处理衣服后片的左肩部分。那么这里我们翻转织物，翻转织物之后，第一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把线圈向下拉紧，在右棒针上形成两个线圈之后，把线绕上来，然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一直织到织物的左侧那门口的位置剩最后一针。好，这里我们知道了左侧领口的位置最后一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翻转织物正面行。那么这里我们在后领窝位置要进行两次减针，减针规律是每两行减两针，减两次，领窝位置要减掉2针，第一针第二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减掉1针，再织一个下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减掉2针，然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向左进行编织，一直织到织物的左侧，从引返针位置开始再多留5针不织。好，我们知道了织物的左侧从引返针位置开始又多留了5针不织，左棒针上总共有15针不织，然后翻转织物，第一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向下拉紧线圈，在右棒针上形成两个线圈之后，把线绕上来，然后我们继续根据花型规律向左进行编织，一直织到左侧领口剩最后一针。好，我们这里织到了织物的左侧领口的位置最后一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翻转织物，领口位置的最后一次减针，第一针第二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减掉1针，拿下记号扣，然后再织一个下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这样我们就在领口位置又减掉了2针，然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继续向左编织，那么这个时候我们从引返针位置开始再多留5针不织，那么现在我们从引返针位置开始又多留了5针不织，那么整个的左棒针上呢有20针不织，我们翻转织物，第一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把线材收紧，右棒针上形成两个线圈之后，把线绕上来之后，我们织上针，一直织到左侧领口的位置最后一针，我们织上针。好，这样我们领口位置的减针也就减完了，同时肩部的引返也就引返完成了。那么最后一行我们织销行，第一针以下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进行编织，一直织到引返针的位置两个线圈，同时挑起这两个线圈织1针，那么我们根据这样的编织规律，把这一行引返针的位置两个线圈同时挑起来把它织掉，根据这样的规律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好，这样我们通过最后一行销行之后呢，就完成了左侧肩部的编织，织到了留长线头之后呢断线，然后在织物反面的纹理当中，我们把这个线头呢隐藏掉，这样把它隐藏掉，多隐藏几针线头会更牢固一些。好，多隐藏几针之后，我们把多余的线头修掉，
好，然后我们再把这个左侧肩部的25针呢移到房结别扣上。好，那么这样我们就把衣服后片的左肩部分呢就编织完成了。接下来我们开始处理衣服后片的右肩部分。那么右肩部分呢，我们是从正面行编织过来的。那么接下来我们从反面行开始接线，翻转织物到织物的反面，然后拿起线材。那么这里领窝位置要进行减针，留一定的，我们把线头留长之后呢，压在织物的反面。第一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织一个上针，这样我们把线头呢就固定住了。然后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减掉了一针，再织一个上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领口位置减掉了两针，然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向左进行编织。那么这时候从引返针的位置开始，再多留五针不织。好，现在我们从引返针位置开始，这两个线圈的位置包括引返针在内又多留了五针不织，整个的左棒针上呢是15针不织。然后翻转织物，把右棒针拿到线的下方，第一针以上针的方式把它挑下来不织，向下拉紧线材，形成两个线圈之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向左进行编织，一直织到左侧领口的位置，剩最后一针。好，当我们知道织物的左侧领口位置最后一针的时候呢，我们以下针的方式把它挑下来不织，然后翻转织物领口位置的最后一次减针。我们把第一针第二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减掉一针，然后拿下记号扣，领口位置再织一个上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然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向左进行编织。同样的，从引返针位置开始，再多留五针不织。那么从引返针位置开始又多留了五针不织，整个的左棒针上呢有20针不织。翻转织物，右棒针拿到线的下方，第一针以上针的方式挑下来不织，把线圈向下拉紧，右棒针上形成两个线圈之后，织下针，一直织到左侧领口的位置，最后一针编领口位置的最后一针织下针。好，这样我们就把领口位置的减针减完的同时，衣服后片的右肩部分也已经引返完成了。翻转织物，最后一行我们织销行，第一针以上的方式挑下来不织，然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去进行编织，一直织到引返针的位置两个线圈，我们同时挑起这两个线圈，以一织一针就可以了。那么我们根据花型规律呢，这样把这一行销行，好，这一行销行就是编织完成了。好，这样我们就把衣服后片的右肩部分也就编织完成了。那么同样的留长线头之后呢，我们进行断线，然后参照刚才的方法，在织物的反面把线头隐藏掉，隐藏掉之后呢，我们同样的把这右肩部分的25针也移到房结别扣上。好，我们衣服后片的右肩部分也已经把它移到了房结别扣上，这样我们就把衣服的后片就编织完成了。接下来我们参照同样的方法，用 3.0 毫米的环形针起针140针编织扭针单螺纹花样26行之后，换用 3.25 毫米的环形针来进行衣身部分的编织，并且在第一行的时候呢要加上三针。完成了衣身部分的90行的编织之后，我们开始进行袖拢部分的减针。那么我们这部分，我们参照这样方法呢来编织衣服的前片。当我们的衣服前片参照后片的方法从编织完成到袖拢部分的第58行之后，那么在第59行开始，我们再来跟大家去演示前领位置的减针。好，现在我们衣服的前片已经完成到了袖拢部分的第58行，那么这时候整个衣片呢仍然是103针，正中间位置两个粉色记号扣，中间17针，这是前领位置，然后两个紫色记号扣左右两侧分别是25针的肩部，那么从紫色记号扣到粉色记号扣中间，这是我们的领窝的减针位置。那么第59行，在第59行的时候呢，我们参照衣服后领窝的
收针方法，把两个粉色记号扣中间的17针进行平收针，方法同后领窝的平收针方法是完全一样的，我们就不做重复的演示了。好，第59行我们知道了织物的最左侧，那么中间领口位置的17针平收针已经收完了之后，我们把衣服的前片分为了左右两侧，同样线头在左侧，我们先处理这左侧部分。那么这左侧部分的话呢，是衣服前片的右肩部分。好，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参照后领窝位置的减针方法，在前领窝位置进行减针。那么减针的方法是一样的，只不过是每一次的减针的针数不同而已。我们来看一下图解。好，前领窝位置的减针，我们都是在正面行来进行减针的。那么它的减针规律呢，是按照每两行减三针减两次，每两行减两针减三次，每两行减一针减六次，这样完成前领位置的减针。那么最后肩部呢剩25针就可以了。那么我们说过，减针的方法我们可以参照衣服后领窝位置的减针方法来进行减针，只不过是减针的针数不同而已。我们这方法比较简单，我们这里就不再做重复的演示了。这里要提醒大家注意的是，当我们在领窝部分的减针完成了三次的每两行减一针之后，那么也就是领窝位置还剩下三针的时候，我们要开始进行肩部的引返。我们再参照衣服后片的左肩的引返方法来对这个肩部呢来进行引返，方法是完全一样的，我们这里就不再做重复的演示了。好，当我们完成了这个衣服前片的右肩的消行之后，那么这里我们可以先不用着急断线，我们先进行右肩部分的缝合。那么肩部的缝合呢，是从织物的反面来进行的。我们拿起衣服的后片，把衣服后片的右肩部分25针回到了棒针上，然后我们把两个正面向里，反面向外。那么注意这里袖拢位置对袖拢位置，领口位置对领口位置，大家注意检查一下。好，然后呢我们开始进行肩部的缝合，把两根棒针对齐之后，第一根棒针上以下针方式挑一针，第二根棒针上也以下针的方式挑一针之后，织一个下针，退掉这两个线圈，缝合了一针，然后再从第一根棒针上以下针的方式挑一针，第二根棒针上也以下针的方式挑一针之后，绕线同时穿过这两个线圈，退掉这两个线圈，再把第一针拨过第二针，这样我们就又缝合了一针。然后第一根棒针上以下针方式挑一针，第二根棒针上以下针方式挑一针，绕线挑起线圈，退掉两个线圈，再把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好，这样我们就又缝合了一针。我们参照这样的方法，把肩部的25针一一对应的缝合完成。好，当我们肩部缝合到最后一针的时候，我们把线圈拉长，并且把这根线头呢从这个线圈里面掏出来之后收紧线材，然后我们适当的留长线头进行断线。注意这里我们线头可以留长一点，方便后面领子部分挑针时候的接线。好，我们翻转织物到了织物的正面，那么这样我们就把这衣服的右肩部分呢就缝合完成了。那么接下来我们开始进行衣服前片的左肩的处理。那么衣服前片的左肩的处理方法跟衣服后片的右肩的处理方法是完全一样的，那么这里我们就不再做重复的演示了，大家根据衣服后片的右肩的处理方法自己去完成衣服前片左肩的处理吧。减针的规律依然是每两行减三针减两次，每两行减两针减三次，每两行减一针减六次。那么注意我们在减了15针之后，同样的领口部分领窝部分剩三针的时候，我们开始对肩部进行引返留针。好，现在我们参照衣服右肩的处理方法呢，已经把衣服的左肩呢也已经缝合完成了，我们翻到了织物的正面。那么这里我们可以先不用断线，我们先来进行领子部分的挑织。我们在领子部分呢总共要挑针132针，后领位置呢挑织63针。那么
后领窝平收针的位置是45针，一一对应的去进行调针之后呢，左右两侧领窝部分调9针之后，总共我们在后领位置调至63针，前领平收针的位置17针，左右两侧我们各再调至26针，前领位置总共是调针69针，这样我们整个的领子部分呢是调至132针。那么在衣服的领子部分呢，我们是用3.0毫米的短直针来进行领口位置的编织。那么这里我们呢是要用圈织的方法来进行编织。衣服的领子部分呢，我们是从正面来进行挑针的。那么翻到织物的正面，线头在这个缝合的位置我们有断线。那么我们这时候拿起一根 3.0 毫米的短直针，在这个边针，我们边针这里有这样一个 V 字形的位置，入针挑起两个线圈，那入针织一个下针，那么这就是挑了一针。然后我们再沿着这个边针的位置再去进行挑针，在下个位置再入针绕线挑起线圈，这是两针。然后在第三个辫子针的位置我们挑两针出来，那么沿着边针的位置同样的先入针以后挑一针出来，然后仍然在这个辫子针里面呢再一次入针再挑一针出来，这样就加了一针。那么这样我们按照这样的方法在领窝位置挑至26针，中间平收针位置一一对应的挑至17针，然后另一侧的领窝部分也是按照刚才的方法挑至26针，这样前领位置总共是挑至69针。当我们在第一根棒针上挑至了44针之后，再换用第二个棒针，仍然按照刚才的方法呢去进行挑织就可以了。我们要把这132针平均的挑织到三根棒针上。好，现在我们已经把领口位置的132针已经分别挑织到了三根棒针上。那么这里线头呢在第三根棒针上，那么在这里要挂上一个记号扣，这是我们这一圈的起始的位置。然后我们拿起第四根棒针，我们按照顺时针方向在领口位置编织扭针单螺纹花样。那么注意我们在两针交错的位置呢，线材呢拉紧一点，防止出现一个较长的肚线。那么首先我们这里第一针织一个扭下针，右棒针从中间入针挑起后半个线圈织一个扭下针，然后把线绕上来织一个上针。那么它的编织方法跟衣服的底边的编织方法是完全一样的，一个扭下针一个上针，按照这样的规律我们完成第一行的编织。好，当我们完成了第一根棒针的编织之后呢，我们按照顺时针方向织第二根棒针。那么在两针交错的位置我们要把这根线呢收紧，防止它出现较长的肚线。第一行我们一针扭下针一针上针已经编织完成了，来我们从第二行开始一直到第十行，我们就不断的重复第一行的编织方法，编织领口部分的扭针单螺纹花样。好，现在我们已经把领口的扭针单螺纹边呢已经编织完成了八行，然后我们接下来开始进行单螺纹边的收边。那么第一针这是一个下针的针目，我们织一个上针，然后左棒针从中间入针把它拨到左棒针上，右棒针拿到线的上方，以挑下针的方式把它再挑回到右棒针上。接下来这个横线的位置是一个上针，我们在上针的针目织下针，把第一针拨过第二针，这样我们就又收掉了一针，然后左棒针把这一针拨回到左棒针上，右棒针拿到线的下方，以挑上针的方式挑回到右棒针上，在下一个下 V 字形下针的针目织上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然后左棒针把它拨回到左棒针上，右棒针拿到线的上方，以挑下针的方式拨回到右棒针上，在上针的针目织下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再把这一针拨回到左棒针上，右棒针拿到线的下方，挑上针的方式挑回到右棒针上，在下针的针目织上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然后再把这一针拨回到左棒针上，右棒针拿到线的上方，以挑下针的方式把它挑回到右棒针上，在下一个上针的针目织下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好，接下来我们就按照这样的方法
在下针的位置织上针，上针的位置织下针就可以了，一直织到最后一针，我们再来跟大家去演示首尾连接的处理方法。现在我们领口位置的钮针单落纹边已经收到了最后一针，然后呢，我们可以发现这里有一个比较大的缺口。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把这一针仍然是根据前面的编织方法呢，把它扭过，把它转过来之后，把在这个第一针下针的针目再一次入针，织一个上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这样我们就把这第一针把这个缺口呢就补上了，然后拉长线圈之后。把这线头呢从线圈里面掏出来之后收紧线材，收紧线材之后我们留适当的线头断线，然后同样的在织物反面的纹理中我们把这个线头呢隐藏掉。好，这样我们就完成了这件衣服领子部分的编织。那么接下来我们参照衣服底边的单落纹边的起针方法，用 3.0 毫米的环形针起针88针，编织8行3厘米长的钮针单落纹花样之后，来进行袖子部分的编织。好，现在我们衣服的袖口部分，参照底边单落纹边的起针方法，已经起针用 3.0 毫米的环形针起针88针，并且编织完成了12行3厘米长的钮针单落纹边之后，我们重新计算行数来编织袖身部分。袖身部分我们同样的直接换用 3.25 毫米的环形针来进行编织。重新计算行数之后的第一行，针织一个下针，然后再织两个下针，三个下针之后，那么在这第一行，为了花型的需要，我们要进行一次加针，要加一针，由原来的88针加到89针。那么一个编针，两个下针之后，把线绕上来织一个上针，然后我们在这个针目里，望针下的第一个上针针目里面，我们把这根横线挑起来，挂到左棒针上，然后织一个上针，这是一个上针的右加针，然后再织一个上针，这样就加了一针，三个上针。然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来进行编织，首先是一个右上三针并一针，两个空加针，一个下针，再两个空加针，一个左上三针并一针，那么这就是我们的一组的花型。接下来我们就根据花型规律呢，在袖身部分编织完成10针6行的花型。那么袖身部分呢，我们总共安排了8组花型，然后加上左右两侧的编针，总共是89针。那么我们根据花型规律呢，完成剩下来的7组花型的编织。好，袖身部分的第一行，我们织完了第8组花型之后，那么在左棒针上还剩下6针，那么我们把线绕上来，三个上针，一、二、三，把线压下去，三个下针，一、二、三，好，这样我们第一行花型就编织完成了，然后我们把 3.0 毫米的环形针取下来。接下来我们根据花型规律自己去完成花型的第2行到第6行的编织，然后在第7行我们来进行左右两侧袖身部分的加针演示。现在袖身部分我们已经完成了10针6行的花型呢，已经完成了一组，完成也就是完成到了第6行。那么在第7行的时候，我们在袖身的左右两侧要进行加针，那么也就是第7行的话，首先编针织一个下针，然后在第二行我们要进行一个右加针，左棒针下，这是第一个下针针目，我们挑起右半个线圈，挂到左棒针上，然后织一个下针，在原本的这一针下针，那么这样我们就在一针当中呢加了一针，然后再织一个下针，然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剩2针。第7行我们一直织到了织物的最左侧剩最后2针的时候，那么在这个左侧我们要进行一次左加针，那么织一个下针，然后这个 V 字形是右棒针下的第一个下针针目，我们挑起第二个下针针目的左半个线圈，然后从中间入针挑起后半个线圈织一个下针，
这是这样，我们一针就变成两针，这是一个左加针，然后边针织下针。这样，我们在第七行织物的左右两侧各加了一针，环形针上由原来的89针加为了91针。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根据花型规律呢来继续进行编织花型。同时我们注意，在袖身部分我们一共要进行三次的加针，是每单侧每六行加一针，加三次。那么我们在第七行的时候呢，已经进行了第一次的加针。接下来呢，我们根据这样的编织规律，在第13行、第19行左右两侧分别要进行加针。那么在通过三次加针之后，我们的环形针上呢，总共是达到了95针。在第25行开始，我们要重新计算行数，进行袖山部分的编织。那么方法比较简单，大家根据刚才的加针方法，在袖身部分进行剩下来的两次加针，并且自己根据花型规律去完成第8行到第24行的袖身部分的编织。好，现在我们袖身部分已经完成到了第24行，通过左右两侧各三次的加针呢，整个环形针上呢已经达到了95针。那么接下来重新计算行数，我们进行袖山的编织。那么第一行我们首先平收三针，一二三，我们在第一针上呢同样也挂上一个记号扣。好，当我们右侧平收三针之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这是袖山部分的第一行。袖身部分的第一行我们织到织物的最左侧，边针织一个下针，然后翻转织物第二行，然后要平收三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平收掉一针，再织一个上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平收掉两针，再织一个上针，第一针拨过第二针，这样我们就平收了三针。同样的，在第一针的位置我们可以挂上一个记号扣。然后我们根据花型规律一直织到织物的最左侧，第二行当我们织到了织物的最左侧剩最后一针的时候，我们以挑上针的方式把它挑下来不织。好，然后翻转织物第三行，从第三行开始我们要进行袖山的减针。那么袖山部分的减针和我们衣服的后片的袖拢部分的减针的方法是完全一样的，只不过呢是减针的针数不同而已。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袖山部分的图解。好，我们来看一下袖山部分的减针的话，除了我们在袖山部分的编织过程当中呢，花型仍然是十针六行的一组花型，规律不变。那么在减针的时候呢，减针的方法我们可以参照衣服后片的袖拢位置的减针方法来进行减针，方法是完全一样的，只不过呢我们在这里减针的针数不同。那么在袖山部分单侧的减针规律是按照每两行减三针减一次，每两行减两针减两次，每两行减一针减四次，然后是每四行减一针减五次，之后再每两行减一针减五次，每两行减两针减三次，每两行减三针减一次，每两行减四针减一次，最后我们左右两侧同时要来进行减针。那么注意，在减针的时候，右侧的减针是在正面行进行的，左侧的减针呢是在反面行进行的。通过减针之后，最后棒针上呢剩21针的时候，我们平织两行。我们平织两行，也就是不加不减的编织两行之后呢，把这个21针呢用平收针的方法把它收掉就可以了。那么方法还是比较简单的。那么接下来呢，大家参照衣服后片的袖拢部分的减针方法以及图解的减针规律呢，我们自己去完成袖山部分的编织吧。根据图解并且参照衣服后片的袖拢部分的减针方法呢，已经完成了一个袖山的编织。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参照同样的方法 ,3.0 毫米的环形针起针88针，编织12行3厘米长的
单螺纹边之后，我们编织袖身部分。袖身部分在每六行加一针，加了三次之后，总共完成袖身部分的24行的编织之后，我们开始进行袖衫部分的减针。方法是完全一样的，我们这里就不再做重复演示。当完成了两个袖身的编织之后，我们来跟大家去演示袖子的缝合以及侧身部分的缝合。当我们编织完成了两个衣袖之后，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进行袖子和衣身部分的缝合呢，我们是从反面来进行的。那么这里我们拿起衣服的袖子和衣身部分呢，全都拿出来之后呢，这里我们在这个袖衫部分的21针平收针的正中间位置挂上了一个记号扣。那么我们把这个记号扣跟肩部缝合的这个点正中间位置呢，把它用记号扣别在一起。然后注意，这里我们是衣服的正面向里，反面向外，从反面进行缝合。那么这个终点位置我们固定好之后，就两个腋下平收针的位置我们对齐，我们这里呢可以多加几个记号扣把它固定起来，那么达到织物的平整就可以了。那么终点位置呢，对终点位置，然后拿起棒针，在这个第一针的位置我们把记号扣取下来穿过去，然后腋下平收针部分的另一个衣片记号扣的位置我们也把取下来之后呢，也把它穿进去，两个衣片穿到一起之后，然后拿起线材压在织物的反面，适当的留长线头防止它掉线，然后绕线穿过第一个衣片，然后穿过第二个衣片，这样我们就把这两针缝合在了一起。然后我们把线头呢绕在这根线的放到这个上方来，然后在下一个平收针辫子针的位置入针，再在另一个衣片我们也把这样平收针的这个地平收针的位置入针，然后再织一个下针，穿过第一个衣片，再穿过第二个衣片。好，这个当棒针上有两针的时候，我们拿手，我们把第一针拨过第二针，这样就平收掉了一针，然后在下一个辫子针的位置入针，在另一个衣片也是在辫子针的位置呢入针，同样的仍然把这个线头呢向上绕一下，起到藏线头的作用，多藏几针线头会更牢固一些。以下的方式穿过第一个衣片，再穿过第二个衣片，好，然后第一针拨过第二针，这样我们就又缝合了一针。那么我们就按照这样的方法把编针的这个辫子针一一对应的去进行缝合。那么注意，我们在缝合的过程当中呢，要不断的去调整这个织片，一定要做到这个袖衫部分和肩部的缝合的这条缝呢在正中间能够缝合在一起。那么注意平整，方法比较简单，我们自己仔细认真的去把这个编针的位置逐一一对应的去进行缝合。好，当我们缝合到了最另一侧的时候呢，我们把线头织物反面的纹理中呢把它隐藏掉，就那么翻到正面，那么这样我们就把这个衣服的袖子呢就缝合上去了。那么用同样的方法，我们把另一侧袖子也缝合完成。那么当缝合完成了袖子部分之后，我们要进行袖子的底边及衣服侧身部分的缝合。那么这部分我们可以直接用一开始我们起针的时候留下来的线头，线头穿过缝合针，这是衣片的另一侧部分，我们到另一侧。那么这时候我们的缝合呢是在正面进行的，正面的话我们把反面向里，正面向外。那么我们从衣服的这一侧，这第一针到另一侧，我们找到这个第一针的位置，从里向外入针，收紧线材，然后到前面一个衣片，我们挑起这个边针和第二针中间的这根横线，我们把它这样平着挑起来之后收紧线材，然后再回到后面的一个衣片，仍然是挑起边针和第二针中间的这根横线，这样在织物的正面平着挑起来之后收紧线材，再回到前面的一个衣片，我们挑起
边针和第二针中间的这根横线，凭着这样挑起来之后，收紧线材，再回到后面的一片，也是挑起边针和第二针中间的这根横线，挑起来之后收紧线材，我们这样依次轮流着，在每个边针和第二针中间的这根横线呢，把它挑起来就可以了。那么依次轮流的逐一的去挑针，挑针。那么我们就按照这样的方法，把袖子的底边和衣服的侧身部分这样进行缝合。当我们缝合到了缝合了一定的长度之后呢，我们要适当的这样把线材呢收紧一下，调整一下这个缝合边的平整度。那么方法比较简单，我们就按照这样的方法，沿着这个衣服的底边和侧身部分把它缝合完成。当我们缝合好衣服的底边和衣服的侧身部分之后呢，我们在织物的反面把线头隐藏掉。那么接下来我们参照同样的方法，把另一侧的袖子和衣服的和袖子的底边及侧身部分缝合完成。好，当我们把两个袖子及侧身部分全都缝合完成之后，那么我们也就完成了整件衣服的学习。感谢大家的观看，更多教程可在微信公众号搜索"马儿手作"进行学习。